小伙伴们大家好，这里是蘑菇头音乐，我是你们的小蘑菇。本期蘑菇盘点华语乐坛六大神级现场，分分钟唤醒你心中的 DNA。 第一首必然是 Beyond 海阔天空，不管在什么场合响起，它都会掀起全场大合唱。在今年的生生不息舞台上，黄家驹的声音一出现，立马让人热泪盈眶。说起2022最火的歌手，莫过于在浪姐三再度翻红的王心凌了。节目中的一首《爱你》炸出来全网的中老年男粉。随之而来的就是 P 歌中的苏有朋，49岁的他时隔30年再唱《爱》，咱就是说，突然就懂了男粉看到王心凌的快乐。绝爱再度翻红，回归音综用一首《我们的爱》唤醒了大家记忆中的感动。而在今年，张碧晨完全是处于杀疯了的节奏，在跨年时一首《光的方向》占据榜首，如今和萧敬腾翻唱《爱人错过》，一整个给蘑菇震惊住了，两人的高音竟能把我麻到天灵盖上。我肯定在几百年前就说过爱你，只是你好了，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咱们下期再见。